香赞，香云弥布，圣德昭彰，菩提心广莫难量，处处放毫光，惟瑞惟祥，供养法中王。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香云盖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天上圣母菩萨，南无天上圣母菩萨，南无天上圣母菩萨。开经偈，天妃度化应人间，海上现身救苦难，菩萨心肠悲浊世，威神到处挽狂澜。天上圣母经，末法转时，众生造业深重，世道崎岖，人心坚结莫测，盖为受身之后，去甚时遥，佛法无因见闻，因果必然不信，熟知善恶两途，业感之胜烈，明暗相形，招报之差别，善者则为人天之圣徒，恶者则为三途之异彻，修仁义则归于圣，心残害则坠于劣，其居圣者良由业圣，非真经之所要，受自然之妙乐，去无上之逍遥，其坠裂者良由业裂，处三途之巨苦，受地狱之严刑，非常业之难淡，而幽劣皎然，世人莫能信之，以无我故，好起疑惑，或故多不向善，不受人劝，自认其力，造诸恶事，常习愚痴，从迷至迷，随物欲以飘沉，由苦入苦，逐色身而贪染，只图眼前受用，不顾身后遭殃，以致茫茫于苦海之中，无有解脱。然非圣贤出世，何能整拔？时值宋兴，建隆庚申之岁，3月23日，金乌江西。时有红光一道，晶莹夺目，直射眉周，异香满室，氤氲不散。而寝之间，圣女托机于邻家，其灾弥月，不闻啼哭之声，故命名曰默娘。幼儿聪颖，凡姿不累与群女，从师就学，一读成诵而文艺皆通，世亲至孝，名神女流称第一。
资性迥异，喜爱敬基焚香，信奉观音，诵经礼佛虔诚，长遇名师，传授玄门秘法，日夜殷勤参修，未久便能悟诸要点，十年十六，挥锦得福，遂得灵通变化，驱邪救世，眼大神通，常驾彩云飞渡大海，救护舟船，众皆贤恩载德，尊称通贤圣女。芳华二九，公园国满，重阳之日，眉峰顶上，白日飞升，尔时彩云密布，天月齐明，竟脱凡胎而入圣胎。自今以后，屡显神灵，降伏于人间，来去飘渺，隐现乎江淮河海之中，福济护国，保卫转输，安波定浪，枕身名于陷溺，化凶险为真祥，其就是利人之心，不异乎大事之化身，此凡宝筏，度一切苦厄，婆心至切，视苍生如赤子，累招灵异，有导而必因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宫中本命降真灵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家门清吉得安宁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堂上父母享霞龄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过往祖宗可超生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魍魉妖魅永灭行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诸般营业必称勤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消灾解厄运通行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五子祈求丹桂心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好雨暴风及时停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疾病瘟黄可不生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四海波涛立刻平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诸生即上山死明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神清气爽保康宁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一年四季福禄增。前诵天上圣母经，善功常保名利贞。前其末相，无感而不通，密掩神咒，收服二将在西北。一名千里眼，一聪顺风耳，说服神威而归正教。随侍效命察奸报事，辅无旧事，护国佑民。若有甲客渔夫或农工技艺，重作经营或行兵布阵，
或临产难，或官非挠瓜，诸多恼害，或色身羸弱，疾病缠身不喜者，汝等若能一心恭敬称我名号，我即应时服感，悉令所愿从心，解诸苦恼，故累代洗命，重颁包经，代至清帝敕封天上圣母之号，四海分灵，春秋祖斗连绵不错，无常游化人间，到处现身，学菩萨之精神，悲悯浊世众生，不善祸淫，遇灾旱患，变化而不可测。凡有尽性男女，结成至敬而导者，如影随形，似想随身，皆从其愿而习之福。若有违心悖逆之辈，则有时起无一二事景，以兼善性之心，其祸未然，故于降祥降灾之中，安知彰善彰恶之验。我今重宣祭曰：天降通贤女，邻家淡漠娘，祖先多积德，父善母慈忠，资性超凡俗，稀有众称扬，经书勤读诵，聪明出异常，纯孝为第一，少时好用功，窥景得福禄，遂得运神通，驾云飞大海，就显护周乡，功果圆满日，飞升上眉峰，耳后常显机，隐现枯江中，出神能入化，避民护国邦，活心如大事，随促驾辞凡，神咒收二将，武无铁无杖，威灵招四海，无忌会精良，累代功迷著，包经得玉章，清帝封圣母，解旱降穷江，凡劝男女辈，勤勉学典章，因智须多造，作孽惹是非，寒人语说意，古圣必效之，行孝为百善，正念勿邪思，有过能知改，彼岸尚可期，祸福由一念，善恶巧报施，果从因招感，苦乐自相随，天堂及地府，只在汝心为，光阴缘迅速，道德即羞耻，人生非易得，错过时难追，劝君休暧昧，我与性无疑，是故世人朝夕焚香虔诚奉送此经者，我即随其音声，于不畏极难之中，是大威神之力，驱除险难，铁面魔君，避祸安泰，
清净身心，或有见闻释经，能转念受持读诵者，当知世人其功德力，莫可称量。若有正信男女，小悟素因，知福得感，应当一心修习正法，舍离千贪，洗劫众善，勤行布施，修斋作福，诸如精进不懈者，岂为只是此事善根深厚，来生智慧自然增长，令彼内魔不起，外患无侵，安闲自在修学一切法门，断除烦恼杂念，红灯觉路，舍业报身，得解脱乐，生生世世行菩萨道，利益一切有情，树积善果周隆，妙力无穷，世人信受听我语，神光照耀护汝身，天上圣母经，天上圣母记，天妃菩萨降人间，上恩普济施妙化，圣德参天披三界，母仪配地广四海，南无湄洲岛上海上慈航，护国佑民，闻声救苦，人天恭敬，天上圣母菩萨，南无天上圣母菩萨，南无天上圣母菩萨，南无天上圣母菩萨，圣母菩萨，三归一，自归依佛，当愿众生体解大道，发无上心；自归依法，当愿众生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；自归依僧，当愿众生弘理大众，一切无碍，何难甚众。还经赞：海天活佛，度世慈凡，湄洲救劫尽波浪，思意妙难量，净化四方，万姓沐恩光。南无天上圣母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天上圣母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天上圣母菩萨摩诃萨。回向记一，愿消三障诸烦恼，愿得智慧正明了，普愿罪障悉消除，世世常行菩萨道。回向记二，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苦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回向记三，诵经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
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菩萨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